有很多人说林丹丹，你去户外怎么不穿那个军大衣啊？我跟你说，你要是在户外穿军大衣啊，一样会失温的，这个军大衣就会潮起来的，对吧？他说，哎呀，这个多保暖，穿一件，那是在家里用，那是在室内用，那是在城市里面用，你去户外一样不顶用，湿了之后只会让你更冷，只会让你失温。我说懂了吗？所以呢，我们一般来说，要么就金标 P 棉，金标 P 棉是科技棉，湿了之后有一定的保暖的功能，还有一种叫 C 棉，那到底是 P 棉好还是 C 棉好呢？这是个问题，对吗？那为什么飞禽走兽这种大牌，它要做 C 棉？那为什么其他的又做 P 棉？其实啊，它就是个概念，它的保暖性能都差不多，它的克罗值相差就是0.几的浮动，那太小了，几乎可以忽略不计。而且它失水之后，它的保暖性也是几乎一样的，但是它价格差很远啊。金标 P 棉那贵很多，对吧？但 C 棉便宜没有人炒起来。那我身上穿的这一件，我们本来呢，老实讲啊，他寄过来之后，我并不觉得有什么了不起的，我们就不想有任何的，就寄过来就寄过来呗，我就不卖你了。我们穿了2天之后，再跟花叔讨论，然后研究各种细节，我们发现跟阿童木，你知道阿童木吗？没有任何区别，甚至连做工都没有区别，当然 logo 它没有啊，那就这个区别。所以呢，花叔也发了视频说，哎，你们觉得500以内，我们应该开什么价格啊？啊，很多都开了，对不对？那我要讲讲为什么我们要选它，好不好？我跟你讲讲，不然的话，你这个也不知道它好在哪里啊。你觉得，哎呀，我觉得花200多的好贵啊，但懂的人一下子给抢没了，不懂的人在那里看着，啥也不知道，是吧？跟个傻那个一样啊。所以来，我跟你讲讲啊。第一个，我们讲袖口，讲这细节的地方啊。这袖口的话，你看这是个弹力带，上面是薄薄的这个表层，对吧？所以这个想做好，想做工整，就难了很多厂家。因为这个，你说大牌为什么它牛啊？就是在细节里面，你就是做不到。你这是4位数的，你是3位数的，是吧？你做不到。那这还没什么。我们这个是 C 棉服，棉服嘛，你们是不是看到很多都是像那个羽绒服一样，一道的缝线？对不对？因为它这样子就防止我们的棉就是跑掉嘛，就好像我们羽绒服，对吧？跑掉了之后，你就要吹风机把它吹回蓬松度嘛，所以它就要做很多的道。哎，你看看这个就没有任何的缝线看不到，因为缝线在里面了。在里面的难点是什么呢？这里面难点就是我首先要把外层的这个 C 棉给缝合起来，然后再跟外层再贴合起来，这个难度是不是更大？当然。难度大，而且成本是2倍。如果用刚才的直接缝合的工艺，就是做这种一道直接缝合的工艺的话呢，10个工人可以做500件，但是像这个10个工人只能做20件，这就是差别。所以说人为什么卖的贵啊？好，那你说这样子是为什么要做这种不是一道呢？就是还有一个好处是它更加的透气，对吧？它透气更加好啊，因为它没有这么多的缝线啊，是不是？它里面有空气啊，而且它要做到这一点，还有一个很重要条件是什么呢？它的 C 棉是涂硅的，你们知道涂硅吧？比如说我们帐篷外面也是个涂硅，它的防水就是防水性能更好嘛，形成这个滚珠嘛，对吧？但是有一部分是 PA 涂层或者 PU 涂层 ，PU 涂层是用在冲锋衣上的，对吧 ？PA 涂层的这个工艺的话呢，它使得里面的这个 C 棉呢，它的防风效果就没有这个涂硅的好啊，好多少呢？好3倍，所以这个里面是涂硅，所以导致它等于多少呢？600蓬的羽绒服的这个暖啊，做中间层的话，非常的保暖。好，这是第2点，但是我知道你到这里可能就看不懂啊，没关系，我讲一个特别简单的，来，你把这个拉链，我把这个麦摘出来，我们把这个拉链拉上去啊，这个线非常薄，而且呢再加上有弹力，4面弹，是吧？它还没有任何的指数，看得到吗？好，所以呢，这个只有4位数的大牌才能做得到，这种3位数的是做不到的。所以我们拿到这个的时候，我们一研究，哎呀，可以，但数量不多，就几百件。300多件吧，好讲究。所以呢，这个价格反正花叔那边也开了，你也可以在我这里再开一开，我们看看能跟老板怎么去谈一谈。反正数量也不多，是吧？反正就这个是放福利的，在丫头直播间能放完就放完算了啊。我们直播间就能剩多少，我们就给他也一块亲啊。就这么个衣服啊，左右上下给你们看一下，对吧？它就中间的保暖层。我外层不会这样穿的，外层的话，我觉得我像个胖子，这样穿是吧？因为它的这个保暖性太好了。来展示一下，把帽子戴一下，整体展示一下，就是这样子。帅，对吧？你觉得这个衣服怎么样？你觉得好的话，添了2仔唔使好嘛啊！所以学多点东西。一件衣服，如果你懂了，就不用花在它的品牌价值溢价上面。你不懂，你既花大钱，而且还有可能买到不是好的东西，或者你花少钱买到一堆垃圾。我帮你扔，好不好？给我50块。